因为谣言闹出了笑话。2014年9月15日，网上传播起了姜文导演心梗去世的消息。这条假消息不仅连姜文的出生年月、居住地等基本信息都写错了，还出现了去阜新演出这样不知所云的行程内容。其实这则消息是根据多年前高秀敏去世的报道内容修改后发布的。谣言的广泛传播也害苦了姜文本人。从姜文去世消息被爆出后，他的不少朋友都很是关心消息真假。姜文公司的宣传总监就透露，因为好朋友的不断关心，姜文就一直忙于证明自己还活着。还有朋友让他在聊天软件里咳嗽一声，证明是本人发言。于是姜文就对着手机不断咳嗽，本来身体好好的，都快因为这咳出咽喉炎了。为了不耽误更多工作时间，最后公司发了正式的澄清声明。2012年4月，电影《泰坦尼克号》3D 重映版在国内的影院上映，就有网友编了一个段子，说2012年3D 版本删除罗斯裸身让杰克作画的原因是广电总局考虑到3D 的特殊性，担心播放这段时会有观众伸手去摸，打到前排观众的头造成纠纷。而这个段子最后是明确加上了假新闻的标签的。没想到网友转发这个段子的时候，传着传着假新闻没了，编的段子让人信以为真。最好笑的是，电影的导演卡梅隆也信了，被谣言骗到了。他在接受媒体采访时还引用了这条消息，等报道视频再传回国内，又忽悠了一批不知道这是假消息的网友。古早知音经常根据明星的经历再次创作更加曲折离奇的故事。在2009年2月上半月版中，编辑就盯上了陈凯歌、陈红、倪萍三人的纠葛，写出了笑问倪萍与陈红你们何时成了好姐妹，编出了姐妹情深的俩人争抢男人的戏码。倪萍在后来接受记者采访时谈到此事说，5000字里除了3个人名是真的，其他都是假的，我很愤怒。过去还是捕风捉影，现在猎影都捉不着。后来知音也刊登了道歉，说是接到了倪萍的电话，指出内容完全失实，杂志社是一时失察才会让这种虚构杜撰而成的文章通过的，还表示以后会加强对新闻真实性的审查。实际上知音之后依旧死不悔改。关注我，看更多戏里戏外的故事。